周子舒恭送李大人上路。又偷懒、啊、滚下来，别动手动脚，老子是你祖宗。可惜了，好的不学，学这个放个屁都是响。别浪，老子倒了八辈子还顶嘴，没出息。你教还是我教？要了个推了，再教把你牙给掰了。老子饿了。哎，你到底吃够了吗？真缺了大德，离我远点。再闹性命砍了你。那你慢慢做嘛。小崽子胡说吧，大师兄大我冲你。你都教他什么乱七八糟的？他眼神不好使，就知道吃。傻样，幼稚小兔崽子还敢顶嘴，滚去吃，管你屁事。接着练，去哪儿？给我好好练功，多加一个时辰，再多练半个时辰。打坐打坐，没人教你怎么打坐吗？离我远点。吃，别碰我。你个鳖孙儿，我去。看什么看？你有病啊！哟，多稳点啊！管我啥事？还钱！蠢货！我看你才一身衰气，你不是很厉害吗？我唱的奶了个秀，口水大气，娘个推！大白天的你就喝多了，真丑！大可不必，一帮臭蝎子，你配知道老子的姓名？这功夫叫流云九宫步，不叫狗熊跳舞。信不信我把你的腿卸了？不许哭，给我起来！成何体统？你别管！还敢顶嘴？滚回去睡！我不想喝第二杯。闭嘴！一听你说话，我心头狗气，拦不住呢。怎么连我都扶不起？老鳖孙！是你老子，疼死我！现在跪下来，给我磕三个响头。你故意的吧？你是外人，你家白菜被猪拱了呀？骗了我这么久，吃你的瓜子儿吧？怎么说呀？就你留嘴巴巴的，呸！谁要和你死在一起？哎，行，走了，拜，江湖有缘再见。